帮忙送下，就是我们《美女与野兽》里面的真爱之花 ，Bell's Flower， 要送给我们台视所有的好朋友，永远沐浴在幸福，在真爱之下，永远幸福快乐，王子跟公主从此过着幸福快乐的日子。谢谢，谢谢副市长代表收下这幅美丽的画面，非常 beauty and the peace。所以副市长是王子。Thank you， 谢谢，那谢谢谢谢贝尔，谢谢我们台上的歌手，我们邀请我们台下的贵宾一起上台。